你下学期要休学的事，我已经知道了。我真的没办法筹出下个学期的学费。老师要帮你想办法。我们暑假可以一起打工，赚的钱一定够付你的学费。这次我要靠自己的力量扛下一切才行。难道你觉得我打不赢全赛，所以我帮不了你吗？宝贝儿，千万不要转出去打工。放开我了，郑明威！天天都要看我的老师葛小亨。